哎呀，灯关上啊，这有电也不能这么浪费啊。当当当，哎，关灯，哎呀，下车，关门，别下雨浇进去。准备晚饭啊，今天改善生活了，岛主给你们做个大菜呀、啊，杠杠地呀、啊，这家老吸引人了，看画没画啊？当当当当，妈的，这色儿了呢？啊？发红了呢，原来是白的呀！哇，这是鹅还是鸭呀？这颜色的，这色呢？看看，这老沉了，5斤呢。这是燕鹅不？这个我是当鸭买回来的，不是太大了。上水洗洗洗洗，给它剁出来。哎呦我去，这家，哇，这你看这个掌，这也不像是鸭掌啊，妥妥的鹅掌。这是看着关子是没有。这是不是燕鹅呀？你看这鹅多大，萌萌？这么大呀，那个长得跟你的手一样大，跟你的手一样大。哎，你别说，他的手跟你的手很像，都有蹼哎。我没蹼啊，你没蹼啊？你看，萌萌说了吧，他没蹼啊。娘，萌萌说他没蹼。我本来就没有，我分开的，他分不开。这孩子，我跟你讲，一看你干啥就没蹼。我干啥都有蹼，但是我的脚没有蹼。你的脚没有蹼？我的手。哎呀，我的手，你的脚没有，孩子傻了，手脚不分，赶紧洗一下，洗完了剁出来，聊聊它，这比上次买那个大燕鹅还大呢，不过今天的颜色不大对呀、啊，你看看，这怎么还有这个颜色？这个颜色是不是它给上色了呀？还是上那叫什么黄栀子啊？想假装是土鸭，这大屁股能上啥土鸭呢？不过怎么那么大呢？一般下蛋的鸭子没有5斤多的吧？这鸭子5斤呢，哎呦去，毛烧了，长毛你拔拔，短毛给它撩撩。我找了一个特别解压的活，你看这活解压不？哎呦我去，你看，哎呦我去，过不过瘾？这玩意儿像拔那个粉刺一样哈，它比粉刺过瘾多了。哎呦我这个鸭子，你说它老吗？挺肥，可是摸起来这皮下面都是油。看哪有，看看，哎，看这俩，哎呦我去，这里的多，这毛没去净啊，哥们儿，啊，拔还断，都得扒皮吧吃吧，这个，就这么多毛茬了这块，哎呦我去，真恶心，哎呦我去，太解压了。毛都得拔光了，你不拔光你吃着这咋吃，毛都吃肚子里去了。嗯，哦，开剁，先把头给它卸掉。妈，还没开始剁它回来了，太快了。你们蒜拿回来了吗？没有。没蒜咋整啊？我萌萌，萌萌，萌萌，咋的了？啊！砍鸭子就砍鸭子，你叫我干啥？我叫你蒜拿没拿？我这没说完呢吗？我这不喊你吗？我说萌萌，蒜拿没拿？萌萌，你说我这有多恨你是吧？妈呀，这是根筋呢、啊！我以为毛呢！妈，这鸭太大了，鸭子太大了。是的呀，这砍大块砍小块的，上角落里了，来。得赶甲，赶甲稳一些，斩首行动啊！这是，哎，这人类真残忍，这么鸭子你说就给剁了，加水。鸭子搞里，哎，凉水下锅焯一下，齐活了，这就，哼，那砍刀扒拉扒拉，葫芦没有煮了，用它吧，来搞点我这个82年的那个散篓子，开焯，看看这里我弄了个鸭屁股，啊，这大的鸭屁股老肥了，一会儿给梭布勒吃吧，在这里给它烤一烤。
给它烤成铁板的。哎，这柴火灶，大铁锅，咱们今天炖个啤酒鸭。你看，一焯沫子都出来了，一会儿沫子打出去，把这个捞出来的，加加火。哎呦我去，呵，起火 ，OK 了，炉火正旺，那么起锅烧油，一圈儿两圈儿，油少许啊，这鸭子出油啊。葱姜蒜搞里头，扒拉扒拉，来来来，鸭子下锅喽。哎呦我去！这个哪有根骨头呢？你吃啥了？还剩下骨头了？断的，看到没？给它去完糊了。哎呦！哎呀，那是啥呀？他给波波乐做的铁板烧。哎呀妈，叫了！给波波乐做的铁板烧，铁板烤肉，铁板烤那个鸭屁股，鸭屁股烤熟了。撒点盐给它倒了，这个你就得呱呱翻。妈，这五斤沉的鸭子也没多少，但也不少，半锅啊。嗯，这比之前那个过瘾多了。倒点酱油。哎，巴拉巴拉就齐了这个。哎呦我去！今天咱们做的是啤酒鸭，放点哈啤，起火，两瓶应该够了。水都不搁了啊，就搁啤酒就行了。放点花椒粉，放点盐，一勺，两勺。至少得两勺吧，来半勺啊，毕竟五斤的大鸭子，你看，难得搞点儿。啤酒搁完了，我这散篓子就不用放了。这个啤酒鸭呀，调料不用多，放三个大料就行了，然后再放点糖，半勺糖，提提鲜。起火，搁了搁了，盖盖，炖个7749分钟。7749分钟到，开锅，当当当当！哎呦我去，真好啊！哎，这个样子就妥妥的。出锅，巴拉巴拉。这五斤怎么看觉炖完了也没多少啊？多水呢？炖完了我估计顶多剩3斤了。就2斤水呀？肯定的呀，还有油呢。来吧，呵。怎么样？是不是色香味俱绝？拒绝，拒绝谁？俱全，俱全。哎呦我去！你看这个鸭头，你看这个鸭掌啊、哦，你这么一看是有5斤的哈。嗯。装锅里不显，装盆里嘛，这大一盆嘛，多过瘾！哎，大整只鸭子，5斤沉的大鸭子，起火！兄弟们，啤酒鸭成功。看这鸭子怎么样？来，鸭掌给你来一个去。谢谢。来来来来，这个吃这个，你谱着更结实，你知道吗？我没谱过你。不是，我手没长谱。我脚没谱。嗯，好吃吧？好吃。哇，这个味道超好，配合着米饭，无敌了。看老妈做这个土豆条。嗯，这好吃。这个叫啥你知道吗？这就差个木耳啊，娘，这叫木须瓜片是吧？差点木耳，我啥味儿那么臭啊？臭鸡蛋，臭鸭蛋是吗？妈，这老头，你整个臭鸭蛋，我这鸡在这拉屎了，可臭了这臭鸭蛋。哎，快拉倒吧，快吃饭。真臭，这事儿我这从哪看？我上面就掉块肉。嗯。还有饺子，你说我都不知道吃啥试了。一样吃一口就吃饱了。嗯。一样吃一宿就饱了。
嗯